一座不怎么出名的古镇，但它的美丽却一点不输给大名鼎鼎的罗滕堡。丁克尔斯布尔到处都是高大整齐、色彩明艳的德式建筑，一到城里就能感受到它的气势非凡。它和罗滕堡有着几乎差不多的历史，曾经是两条重要贸易路线的交汇点，极度富裕繁华。1274年，它就被授予了罗马帝国的独立城市权。后来，由于贸易路线改道了，让它渐渐萧条，被人遗忘，但却让这座中世纪古镇不再被世人打扰，反而完好地保留了下来。镇子上有许多值得一看的古老建筑，圣乔治教堂庄严雄伟，建于1499年，保留了美丽的晚期哥特式风格。老市政厅建于1361年，现在里面是一座博物馆。整座城都被带回廊的古城墙包围着。镇子的后山上还有日耳曼骑士团的城堡，也保留完好。而且这座城堡也不同于其他的军事要塞，少了兵戈铁马的杀气，多了几分天真浪漫的艺术气质，显得非常可爱。丁克尔斯布尔一看就是一座在中世纪时极度富裕的城镇，别怪我嫌贫爱富，因为富裕才会有辉煌的历史留存，因为富裕才会有高超的文化艺术和优秀的民众素养。走在这样的古镇中，我常常在想，我们今天的生活究竟是更富裕了，还是更贫穷了呢？到了丁克尔斯布尔，建议您一定要留宿一晚。小镇丰富的夜生活更能让人感受到它的浪漫情怀。小镇上至今依然保留着从古代一直延续下来的守夜人习俗，让人仿佛回到伦勃朗的名画《夜巡》中的场景。在守夜人的号声和吟唱中，小镇的夜晚绝对可以让你梦回中世纪。